头里不舒服啊！看着天上，天上在下雪啊！飞机就在上面，飞机就在天上，低空，低空现在，低空现在就在下雪了。哎，低空现在就在下雪，这是美国东部啊。哎，低空现在就下雪了啊，低空现在就下雪了啊。啊，现在知道啊，知道这个消息了啊。原来是飞机低空现在才引起了纽约和新泽西的大雪啊。消息传到了那飞机就飞高一点啊，准备需要停止啊，需要停止啊，这需要停止了啊。那就需要停止了啊！好，知道了啊，再见啊，再见啊，再见啊。